欢迎收看由千和林添加酱油独家冠名播出的《新相亲大会》，有请主持人孟非。父母在，更有爱。欢迎收看江苏卫视《新相亲大会》，大家好，我是孟非，欢迎大家，欢迎各位。欢迎我的搭档纯叶，孟叶好，大家好。有请我们本场的明星助力官黄圣依。你好，孟非爷爷。你好，我们是第二场的合作了。对，你好，纯叶。现场的观众朋友，大家好。谢谢。我们还是有一组问题要问。好的。好，千和高端酱油酿造专家，买酱油选千和零添加。接下来进入千和零添加酱油真心问答环节。第一个问题是，他们说你婆媳关系处得非常好，你觉得在处理婆媳关系这个问题上，能够给女嘉宾一些什么样的建议呢？我觉得就是跟对待妈妈一样，就一视同仁。那不可能，跟妈经常吵架。那是不可能的。哎，我怎么会我也会凉爽。好的一面就是，你如果给妈妈准备一些什么礼物，然后你也要给婆婆准备。我觉得婆媳关系处得好只有一个条件，就是特别爱这个男人才有可能。嗯，当然这个也是很重要的。第二个问题，如果你不太认同婆婆对于教育孩子的那些方式，你会当面说吗？我一般不会当面说。什么情况会当面说？像我前一段时间，我儿子把人家的一个陶瓷的东西给弄坏了，当时我婆婆她说，大孙子这个弄坏的我来赔钱，她老说不要，一定要让他道歉。然后那孩子就一下子看婆婆在的时候，就开始觉得有人是给他撑腰了，他就开始撒泼。然后那个时候我在我婆婆要去拉他的时候，我就说，妈，千万不要拉他，让他自己起来，让他自己走过去跟店主说，对不起，我不该动这个东西，让他自己挣着钱赔。最后一个问题，有没有后悔跟孩子说过哪些话？太多了，太多了，你知道吗？经常说完然后就后悔。然后那天我还跟我儿子说，你要再欺负你弟弟，我就把你送到少林寺去。接回来就是小号王宝强。很多做父母的都会回想起来，这一辈子说过的过头话都在孩子身上。对，有的时候就你说的时候你可能在气头上嘛，但是回过来你想觉得，哎呀，不该跟孩子这么说，然后我会跟他道歉。这就说明什么呢？就是我们在和外人打交道的时候呢，我们会考虑方式方法，唯独和亲人，对，很有道理，跟最亲的人更要注意，更要注意方式方法，因为亲人之间的伤害更严重。同意。对，好，问题问完了，吃点东西。听说你爱吃鱼。哇，我觉得这种清蒸的鱼就特别适合配酱油。那不就是爱吃鱼吗？嗯，好吃。这种清蒸的鱼特别适合蘸酱油，而且这个酱油很鲜，把鱼的味道鲜味更加调出来。嗯，好的，谢谢，欢迎黄圣依。谢谢。千和高端酱油酿造专家，买酱油选千和零添加，有请一号家庭。Hello， 个子还可以啊。孟爷爷好，黄老师好，台下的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一号男嘉宾，我叫刘帅，今年34岁，来自上海。我现在在航空公司从事的是市场营销的工作。我喜欢的女孩类型是那种喜欢运动，爱看书，一定要有爱心。我喜欢女孩运动的时候额头微微流汗的样子，就是那种阳光下微微的感觉特别好。所以我今天的爱情宣言就是，今天遇见你，一生一世跟我走，加油。爸爸妈妈说两句。大家好，孟老师好。刘帅是一个热爱生活，爱学习，热爱体育运动，是性格开了，开了，别紧张。
性格直爽。我也不用紧张，那个你想，你哎，你盯着那个穿黄衣服的女人看，你就对她说，你有一个目标，说话就好一点了。更没想起来了，更紧张了。叔叔放松放松放松。性格直爽，为人正直善良，多次捐献。血液，献血，这很紧张。我这多次捐献，我一听捐献什么东西？血液，多次无偿献血，特别是在2019年，为了挽救一个得白血病的女孩，她捐献了造血干细胞。哦呦，这个很有爱心。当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心情复杂。而且很纠结，我当时问你的身体有没有受到伤害，但是刘帅还是心平气和地跟我说，爸，你以前就跟我说过，人自然来到这个世界就要为这个社会做出一点贡献，所以我真正地为他感到骄傲。你们男孩子还有爱心，爱心。好，欢迎你们来，孟老师。哎，盼望已久见到你，非常高兴。一切都忘了，你都紧张的要命了。本嘉宾由真爱网推荐，有请二号家庭。都说好一家人绝对不进一家门，能当好熟悉啊，上秀来等分，一个屋檐下面门。各位好，大家好，我叫西龙，然后呢，我是成都一所老年大学的声乐教师。西龙，今天呢，其实是我第三次来到咱们新将军大会的舞台上，我第一次是陪我的好兄弟作为亲友团来给他加油打气。对，然后您问我有没有对象，我说没有，后面我就来参加了，结果我就被拒绝了，就。你当时的想法是还不如当亲友团？也不是，不是，不是。故地重游的感觉是，回想起一年前，面对喜欢的女孩子表白的场景，还是会有点紧张，有点激动。然后时隔一年了，我觉得自己准备好了，这次我扬帆起航，然后希望能够找到一个可爱大方、笑起来眼睛，会说话的女孩子。笑起来眼睛会说话，那边是额头微微有点汗，描述的都特别的生动和具体，这就好找了。妈妈和堂妹，来，妈妈先说说。孟老师好，大家好，我是西龙的妈妈，没想到今天再能见到你。我也没想到。妈妈也好可爱啊，拿了一个小篮子。现在这个季节是樱桃最好吃的季节，我亲带了一点自己家的樱桃，你尝一尝。哎呀，太好了，谢谢谢谢谢谢，我会分给你吃的。好嘞。大家好，我是西龙的堂妹。我哥呢平时在中老年群体中非常有人气，简直就是我们小区的爆款女婿，中年杀手。阿姨喜欢他，他会不会好找对象呢？会啊。所以各位女嘉宾的父母们请放心，我哥一定能和你们成为零代沟的好朋友，一起唱歌跳舞，一起玩，谢谢。好的，欢迎你们。本嘉宾由世纪家园网推荐，有请新的三号家庭。都说不是一家人，绝对难进一家门。哦，大家好，这个大家亲亲啊。一个屋檐下面，难免要拌嘴，想要听见不欢喜。Hello， 大家好，孟爷你好。我叫肖杰，今年24岁，河南人，来自广东广州。24啊！现在在广州开了一家服装的公司。然后之前大学的时候呢，我是学习过橄榄球。主要就在广州的81队里面打过全国的比赛，啊，厉害。然后现在打橄榄球后，因为受伤退役回来之后呢，然后身体发福，从原来的170斤的时候呢，变成了200斤。那这也导致我的上一段恋情，然后就被分手。然后不管以后遇到怎么样的女孩子，我都会很好的注意自己的身材一个管理。Hello， 大家好，我是肖杰的姐姐。我从小就是跟我弟灌输一种思想，不管你谈恋爱
还是以后结婚了也好，你也要把我放在第一位，但他从来都没有做到过。所以今天在现场，我希望就是我弟弟可以找到一个把我抛在脑后的女生，对，然后如果说能够顺利结婚的话，我会送一辆车当做他们的新婚礼物。哇，我觉得好呀，好好你啊，好好的地方，欢迎欢迎，谢谢。本嘉宾由世纪家园网推荐，有请四号家庭。一二走。一家人绝对不进家门，门当户对。结婚的有。一个屋檐下面，难免要拌嘴，想要听听。大家好，我叫杜耕林，来自辽宁鞍山，今年25岁。我们一家现在都在鞍钢工作。我们是鞍钢一家人。还口号。我吓我一跳。他们还有一个口号。对。继续。我觉得人的一生当中，如果只在一个地方工作，是一件非常了不起的一件事儿。我虽然是一个钢铁工人，但我不是一个钢铁直男。我会为我喜欢的女孩子学习做她喜欢吃的菜，我还愿意用3-5天的时间去为她制作一个全世界独一无二的一个手工包包，把她宠成一个小公主。所以我来到今天来的目的是想找一个温柔懂事的女孩。大家好，我是杜光林的爸爸，我在鞍钢工作。我今天来的目的很简单，就是希望我的儿子能找到一个孝顺顾家的女孩。孝顺他也是。好的，欢迎你们。有请5号家庭。大家好。大家好。大家好。一个屋檐下面。欢迎各位锁定 FM 2021新相亲大会。各位好，我是迥毅。哇，这是个主持人，他是主持的吧？相信大家通过我刚刚的开场已经猜到了，我的职业呢是一名电台主持人。哇哦。生活当中我特别喜欢爱笑、温暖一点的女孩。可能太过于娇气、有公主病的女生，我觉得可能不太适合我啊。希望在新相亲大会的舞台上找到那个让我真正感觉到生活非常美好的女生。谢谢。妈妈开始。大家好，孟老师你好，我是李九义的妈妈，我的观点有所不同。我觉得娇气的女孩子很正常呀。这观点，妈妈的观点又是不一样的。我儿子李九义在感情方面有所被动，但是在生活当中他是一个比较细腻、特别爱干净的这么一个男生，所以说我希望找一个阳光开朗的女孩子。希望儿子你遇到这样的女生加油，主动爆灯啊。好，阿姨爆灯是很给力啊，很给力啊。姐姐。大家好，我是李迥毅的姐姐，很高兴来到这里。我的弟弟呢是一个比较有责任感又很会照顾人的男生。在我生二胎的时候呢，我的弟弟是主动请假来照顾我和孩子的。什么弟弟照顾姐姐？老公呢？这种人。所以说女嘉宾，如果你们能够牵手成功，我相信在你怀孕的时候他肯定会把你照顾得更加周到。直接就到怀孕那个阶段了。好，欢迎你们。陈老师，大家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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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嘉宾由真爱网推荐，有请6号嘉宾。啊，这个算，这个算。我这哥们儿一身商务范儿，感觉泡的是经商的。孟爷好，我叫林建成，今年29岁，是一家上市公司的大区经理。这些年的话，其实陆陆续续家里人给我介绍了100多个女孩，但相处下来都没有觉得特别合适。100多个女孩，相亲100个呀？100多个好猛，我都没有相亲过。如果你跟我一样是个爱健身、爱运动、自律、懂生活的，那你一定会是我的完美女孩。哎呦呦，可以可以，好有范儿。你知道你说完这个话我压力有多大吗？看到100多个都没有合适的，今天我们这儿只有3个。我觉得数量不重要，质量比较重要，有的时候其实是看一个缘分。对，他的意思是见度都不好。姐姐说。大家好，孟爷爷好，我是建成的姐姐。我弟是个非常非常自律的人，自律到他之前脚受伤了，他还每天坚持在家锻炼。
可能受我的影响，他现在比较喜欢顾家一点的女生。我弟他现在什么都不缺，就缺一个爱他的人。女嘉宾跟我弟在一起会很幸福哦。姐姐好温柔啊。姐姐是神助攻，姐姐神助攻。好，欢迎你们来，请入座。本嘉宾由真爱网推荐，所有家庭请就位。圣依，哎，我们有相当长的一段时间没有路过男生家庭了。对呀。你旁边坐了一群帅哥，你跟他们有交流一些什么吗？有。沟通一些，交流一些什么吗？我特别害怕你说有没有代沟。你也有压力啊。我刚才问了，因为我发现刚刚很多家长都有一个共同的要求，就希望女嘉宾是孝顺的。我觉得是不是因为是男生的父母，是不是他们都很看重这一点？你总结得非常对。我经过长期观察啊，提孝顺这件事情的男生父母比较多，女生父母相对提的比较少。这个可能还是跟我们的家庭传统结构有关系。你看女生嘛，嫁到男方去是会和男方的父母大概率事件有交集。女孩吧，出嫁了以后回娘家的次数好像没有那么多，可能我想这是一部分的因素。欢迎进入千和林添加酱油新相亲大会。本节目由千和林添加酱油独家冠名播出，买酱油选林添加，千和林添加酱油不添加味精、色素、防腐剂，千和高端酱油酿造专家。本节目由官方山楂树下指定赞助播出，山楂树下鲜果榨，多吃一点也不怕，山楂树下多吃不怕。本节目由给你的肠胃做做操，君瑶胃动力指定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港荣蒸蛋糕特别赞助播出，港荣蒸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千和高端酱油酿造专家，买酱油选千和林添加，有请一号女。孟爷爷好。你好。还有叔叔阿姨，还有男嘉宾，大家晚上好。我叫钟逸璇，我今年27岁，我出生在贵州，生长在成都。哇，成都，哇，那跟你很近。我毕业后在加州硅谷从事 IT 教育行业。哇。谁是从事教育的？我也是教育行业。因为是教育行业，所以说我觉得责任心和亲和力是我工作的态度。我大部分的时间都交给了工作，但是就像刘若英歌里面的一句话说特别好，她说真的想寂寞的时候有个伴，日子再忙也有人一起吃早餐。所以希望今天在新相亲的节目上遇到一个男孩子，可以无论是面包还是牛奶，我们都一起充满着蜜意。如果今天男嘉宾有一个很好的嗓音，我觉得在我这里会加上很多分，谢谢。那不就是我们吗？哦，哇！哎呀，你的专项，对。哎呀，你是喜欢唱歌？对，我可能平时的时间会有唱歌。你愿意先唱一首给我们听吗？好。要唱歌吗？要唱歌吧。这个女生长得好甜哈、她一直在笑，她笑起来真的好好看啊。是寂寞的时候有个伴，日子再忙也有人一起吃早餐。虽然这种想法明明就是太简单，只想有人在一起，不管明天在哪里。每一次当我在靠近，他好像在听你要怎么回应。天地都安静，唯一不安的是你的决定。好好听啊，超棒！他唱歌已经拿了奖的。
哦，谁暴增了？一号。啊，这有人暴增了，一号暴增了。我暴增了。太猛了。听完歌就爆灯了，刘帅，爆灯的原因是，女嘉宾，我是一号男嘉宾，我叫刘帅。女孩笑起的样子很甜，我很喜欢。女孩刚才紧张的样子让我觉得很可爱。我父母看到女嘉宾出来的时候，嘴都合不拢，一直在笑。你爸没笑，你妈笑的。希望你能多关注我，谢谢。好，谢谢。可惜可惜。君瑶胃动力，给你的肠胃做做操。来看短片。我的世界很忙，不停跨越白昼与黑夜的边界，不停超越昨天与今天的自己。对，我叫钟逸璇，来自北京，27岁，美国威斯康星大学麦迪逊分校传播学专业毕业，目前担任教育科技集团市场经理的职位。我80%的时间交给了工作，事业型的，设立目标，一件一件划掉代办事项会给我带来成就感，但我的代办清单上爱情这项好像还没有完成。我是个善解人意的女孩，我的心思不需要猜，要和不要我会直说，如果让男生猜来猜去，那得多麻烦呀。感情发生矛盾时，我总是试着去体谅，只要男朋友讲道理，我就可能会被说服，懂事，讲道理，懂事，懂事的，对，是个懂事。就是有一次他买外卖，然后我就偷吃了几口，他就生气了，我就想说这有什么大不了的，然后后来他就跟我讲道理，说为什么你一开始说你不要，然后我后来就自己反思了一下，可能以后想要什么的时候表达清楚。在一起4年，我前后提了3次分手，他都没有同意，说感情可以磨合，每次我都妥协。我也想过我的善解人意是不是过头了，哪怕男生偶尔犯了原则上的错误，只要解释原因，诚恳道歉，我都可能会心软。啊？那都有原则性错误了，这样不特别好。每一次的善解人意换来的都是遇人不淑。现在对自己看人的眼光有些怀疑，与其去押宝一个潜力股，不如找一个肉眼可见的优秀的人，年纪稍长，有自己热爱的事业，感情经历特别丰富的男生会格外吸引我。哇，感情经历比较丰富，这那应该就是你了吧？100多位，好。希望找到一个这样的男生，跟我一起完成爱情这个代办事项。100多是成了还是没成？给他借上。没成，这不算感情丰富。我好想听一听那天晚上点外卖那个事儿。你把这个事情稍微还原一下。就是男朋友说点外卖，好像是新洲炒米粉，问我要不要一块儿吃，我不饿嘛，然后就说不吃不吃，然后他就没有买我的一份。后来外卖来了，热喷喷的放在那儿，我就饿了。哼。自己就去吃嘛，他就生气了。哇，这个好幼稚啊，好幼稚！女朋友吃自己的东西，不太能够理解。我觉得很小的一件事情，我不能理解。你是尝了一口，还是都吃完了？对，吃了一半儿。他为这事生气了。对，就是一点点小事儿吧，就会觉得好像就是特别跟男孩子交流的时候思维方式不一样，男生就是单线程的生物，只能一条路，所以说以后我都不太要男孩子说你猜什么，要就要，不要就不要，想吃就吃，说不吃就真不吃。对，以后要不就我不改主意了，要不就是把他训得有没主意了。你们喜欢是直接说还是我不喜欢，我喜欢直接的。
我也喜欢直接一点，但他如果一直都很直接的话，你不觉得生活没有情感？对，有些男生也喜欢这样，所以你是喜欢？我说偶尔来一点，偶尔要一点小作小猜忌的。对，我想问一下纯爷，这件事情作为一个女生，你的感受是？纯爷的说不出话来了。至于吗？就是怎么了？就一碗粉，你下次知道这样你就点一份不就完了吗？这有什么大不了的？为什么男孩总在意吃这一两口的这种事儿呢？吃的事就点呗，马上点嘛，爱情都给了还要再分一碗粉儿。来，我想听一听里边的男生对这个故事有没有人想说一点自己的看法。我有。哎，我想二号。二号西龙。孟爷好。你好。然后女嘉宾你好。你好。我是二号男嘉宾，我是西龙。其实我之前也遇到过这种情况，但是我是这样理解的，就是他可能觉得两个人一起吃会更香。我是觉得这是一种女孩子喜欢你爱你黏你的表现，所以我觉得还没什么问题啊，我觉得挺好的呀。我觉得那为什么老有这种男人出现呢？可能是还不是很成熟吧。我觉得一方面是因为男人不成熟，一方面是因为他也真饿。我就知道。这个可以。一号嘉宾你好。阿姨你好。我认为他不给你吃的原因，他还是没有从内心里真正的爱你喜欢你。这也逗。这要换做一号男嘉宾刘帅我儿子，他绝对不带这样的。刘帅哇，妈妈助攻的好。他认可他不吃也都会都给你吃，因为他是真心的爱你喜欢你。谢谢阿姨，这个妈妈说的好。我跟你说，其实是这样的，人是会变的。在你跟他确立关系之前，你们俩晚上他那男的饿死他都不会说一句话，他看着你会痴痴的看着你吃下去的样子，满脸都是幸福，知道吗？谈了一年之后他可能就不一样了。三号女嘉宾你好。你好阿姨。刚刚我听你说想找一个成熟年长一点的男孩子嘛。我妈要助攻我了。我儿子呢长得比较成熟，但是呢年纪比你小一点，能不能接受啊？长得成熟实际年龄比较小。这个没关系。那阿姨我想问一下，长相成熟和心理成熟在您这是一个含义吗？不是。高级黑。但是刚刚你说那个他自己不吃他会叫你吃的。好的，谢谢阿姨，我会关注的。你这长相成熟吗？我不成熟。喂喂，孟爷爷好，我是一号男嘉宾刘帅。麻烦把电话转接给我母亲。一号妈妈。哎老妈。哎，我想问的就是他前男友三番五次的触碰他的原则和底线，那他为什么会一味的忍让？说一遍。听，我记得过去的这个。妈妈没听懂。这个一号男生的问题是，为什么你的前男友三番五次的触碰到你的底线了，你还能容忍并且原谅？在我们三四年的恋爱里边，我提过几次分手这件事情，但是呢，最后都没有成功。是因为就是可能年轻的时候我就认为说感情不是特别的默契，或者不是特别的合适，可以选择分手换下一段恋情。但是呢他那个时候的态度就是没有任何的感情是永远的很舒服的，就是他会把他的形态强加给你，然后在这过程中正碰巧你又是一个同理心强的人，你就会造成有负面影响，就打破了我原来对感情的一些价值观。我现在对这件事情的看法非常有改观，我觉得就是你在做自己的同时去理解对方，但是你不要一味的去理解对方。我觉得我是非常有同理心的人，我会站在男方的角度想很多事情，我觉得这个是我的优点，但是偶尔一些时候就会变得有点点迷失自我。我觉得她还是那种小女孩，可能我觉得她在感情上还不是特别成熟，她还需要人去引领。你片子里边有一句话，一次一次的善解人意换来的是遇人不淑，我倒觉得遇人不淑不是你善解人意所导致的，可能是其他原因导致的。对，善解人意永远不是一个坏事。对，
有同理心更不是一件坏事。我也认为不是件坏事，也希望吧未来的情感男嘉宾能理解我的这样的一个个性，不会因为这件个性把它造成为我的弱点。哎，所以我们从小教育他，我觉得我们也有问题。这个你不争取一下？是吧？喂喂，孟爷，我是盛一。我特别好奇的是，什么事情能够严重到你在一次次的原则被打破之后决定和他分手的？就是这个点我很想知道。好的，原来男朋友放过一个原则性的问题，就是我之前在美国的时候，然后他回国，然后他就和前女友就是复合了。他跟你说了吗？分手的？没有，没有，完全是没有分手的状况下。没有分手。坏了。他是在欺骗你，对不对？这个行为。对，我是在社交媒体上发现了这件事情，然后我打电话给他，他不接我电话。后来我打了一晚上电话，他就告诉我。因为他前女友在他车坐，所以他不方便接电话。这都行？哇，这个就气人了。我真不知道这些，不知道。后来我特别刚啊，我说你快到家了吗？他说快到了。我说你让你妈妈接电话。然后我就阿姨，你儿子这样不对吧？阿姨就给我说不会呀，我知道女孩眼里都不揉沙啊，但她不应该这样。我当时就说了狠话嘛，我说我见到你我也不会理你的。过了一段时间，她给我发了一个信息，她说我爸爸说我回去反正你都不理我，我暂时先不回去了。还要说她爸爸？这个撒谎。她的爸爸有什么？她自己有问题，我觉得。对，还把爸爸扯进来，那就无所谓了嘛。当时我收到短信了之后，我就给他打了个电话，我说原谅一个人也得给对方一个台阶下，就你不可能让我说知道这件事情你完全无凭无故的我就原谅你，总有一个相处的机会，但是我觉得他最后连相处的机会都没有给我。不能理解了，我觉得我孩子还在理解。这你还原谅了？对，这还原谅啊，这个你分开了，分开了，分开了啊，这个我还能够理解。你们听了是不是痛快很多？对对对对，爽多了。这个结局上去，这个结局很好。刚才的那个故事里边，别的都没有毛病，我只给你一个个人的小小的建议，唯一不足取的是让他妈妈接电话这件事情。把男朋友的妈卷进来，完全无助于这件事情的解决。男朋友的妈妈想要的那个结果和你想要的结果未必是一样的，所以两个人之间的事情两个人解决，把双方父母牵进来都不是一个好的做法。好，谢谢孟老师。孟老师说得对，还是孟爷爷厉害。我妹为什么还没有提问问题啊？我在等我妹帮我争取啊。嗯，你们有问题吗？刚才那个故事那么精彩。听懵了，还沉浸在故事里。二号，女嘉宾你好。哦，我妹终于说话了。刚才你有说你喜欢会唱歌的男孩子，我觉得我哥二号男嘉宾非常适合你，可以请他唱一句吗？西龙，表演一下。好，我是二号男嘉宾西龙。其实我刚刚在你唱完歌的时候，本来想唱歌的，就是想，我还没来得及，结果手不够快，我就没有爆灯。我就唱一首歌，然后表达一下我的心情。这首歌叫做《喜欢你，喜欢你》。你这太直白了吧？喜欢你。哇哦。那微笑的眼睛，连日落也看作唇印。我喜欢这样跟着你，随便你带我到哪里，你的脸慢慢贴近，明天也慢慢的慢慢清晰。我喜欢你。他在诉说着你承诺言语。我喜欢这样的距离，随便你带我到哪里，你的脸很好听，很好听。特别喜欢你的笑，也希望你能够多多留意我。对，二号。好，谢谢。片子里边说你喜欢找一个情感经历比较丰富的
这一条倒比较少见，很多女生可能倾向于啊找那个好像男人情感过于丰富了，他们会觉得没有什么安全感啊什么的，你为什么会这么有想？首先我可能不太喜欢恋爱小白，在那个时候有很多摩擦和很多那种误解，就彼此就是刚在那个地方的事儿太多了。人生虽然很长，但有时候幸福又很短，所以我倾向于找一个情感上面稍微丰富一点的人，这样的话我觉得更能理解女孩的心思，更能够去呵护她照顾她。我自己是从三四年级自己一个人住校，高中初中上大学，包括我现在一个人在北京工作，我基本上大部分的时间就分享给了我自己一个人。她很早就独立了。好独立，真的不容易。所以我才说我想喜欢刘若英那首歌，就希望有一个人能跟我一块吃早餐，这样的话很幸福，幸福的事情，好看的电影，好听的歌，一定需要一个人去分享。如果分享恰好那个人他能够和你感同身受，和你一起说哎，我也是这么想的，那是一件多么幸福的事情啊。哎，孟爷你好，我是五号男嘉宾。五号的声音放一下。女嘉宾你好，我是五号男嘉宾。我觉得我们有很多相通的东西，虽然我不会做饭，但是我很希望如果有机会我们可以一起做早餐。我现在可以跟他一起唱那首歌吗？可以啊。真的想寂寞的时候有个伴，日子再忙也有人一起吃早餐，虽然这种想法原来就是太简单。如果明天在哪里，好，谢谢每一次当他在靠近，感觉他在紧紧地抱住你。希望你能关注我，女嘉宾。好，谢谢。虽然忘词了，唱起来俩人感觉还挺甜的那种。我的心哇凉哇凉的。孟爷爷，我可以再问最后一个问题吗？当然。就是我可能自己是一个对未来就3年5年会有一定自己计划的人，然后所以我在想说，就父母觉得自己儿子对自己未来3年5年会有一定计划的啊，可以小小的举一个手吗？一号，我儿子3到5年计划，因为他现在岁数是有点偏大，34了，他就有个计划，要那个成家立业。你未来3到5年的计划？我未来3年的话，可能还是希望在自己的岗位上继续去晋升。在生活方面的话，我希望在3年之内吧，比较有个稳定的一个情感。然后3年之后的话，我不排斥说可能会结婚这样的一些计划。对，重点来了，3年之后不排除结婚，也就是3年之内不予考虑，是这个意思吗？也得看男嘉宾和我是否心灵相惜。就是3年里面不想结婚，你们接不接受？我可以接受。那我这有38了，来上去灭掉3盏灯回来。谢谢。女嘉宾刚才就是我儿子，哇哇哇，我好大的。谢谢，不要灭掉，我不要。女嘉宾多关注儿子3号小姐，啊，对。不要，这个刚才我让我哥儿子能听唱歌听的，我真的是，把你的竞争对手直接灭掉。唱歌吗？刚才不要，我护住呀。还好。天哪！3号、4号再过来。不好意思，大意。太棒了。来看3个男生的基本资料。1号刘帅，34岁，航空公司市场营销。2号西龙，28岁，老年大学声乐老师。李炯毅，29岁，电台主持人。来有请2号、5号。
有请一号。Hello。从西龙开始。女嘉宾你好，我是二号男嘉宾西龙。从你刚出来的时候，我就觉得挺开心的，因为我喜欢爱笑的女孩子。我刚看你的 VCR 当中，你去教学生，包括我觉得你的感情让我觉得如果有一天生活在一起，我觉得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就像你唱的那首歌一样，早晨起来我们一起吃早餐，一起去遛狗，可能周末真的是属于我们俩的时间。但是我确实感情经历比较单一，我觉得可能单一的男孩子比较简单，他的生活中不排除他是一个很会照顾别人的人。如果有机会的话，我希望我们在未来的3到5年内一起打拼，为了我们的美好生活。谢谢。谢谢。喂，女嘉宾你好，我是一号，我叫刘帅。你的成长经历我听了之后很让我心疼。一个姑娘从小到大都在凭着自己的努力积蓄了我很强的保护欲，但是我很遗憾。他其实后悔爆灯了。我确实是不能够赞成说3年之后再考虑结婚的问题。真的34岁了，刚才有讲，对，我的工作很稳定，我也希望我能找到一个女嘉宾跟我相爱相恋之后能够有进一步的好的发展，所以对不起。我能说一句吗，孟爷爷？我不知道是刚才一号男嘉宾在我们沟通的时候忽略了我们说的一个细节，就是我跟孟爷爷说过，我不是3年之内不能结婚这件事情，你可以明确的告诉我，就是男嘉宾说这句话是自己的主观意识，还是说如果我不选择在3年之内结婚，你是完全不能考虑的，对吗？其实并不是，因为我们之前听女嘉宾在介绍的时候说过，你会把你的重心主要放在工作上，我们又不在同一个城市的话，可能因为我们俩都是在事业上升期，那这样我们休息的时间很短，所以我才会这样说。好，谢谢。我们可以理解你想找的另一半重心不是完全在工作，而且也希望能够在一个城市，并且尽快的考虑结婚。那就算了，这个是二婚。在现场看一看女嘉宾的亲友团。大家好，孟爷爷好。你们好。我是曾一贤的妈妈。我是他的大姨。妈妈好年轻啊，天哪。看了刚才整个一个过程之后，您二位建议放弃哪一位？如果要选的话呢，我是那个选那个。哎，你等会儿，不是选谁。哦，不是我选。就是我要放弃。哎，对。那么爆灯的那个刚才的表达的这个哈，我觉得可能我就选爆灯这位。好的，你妈妈和姨妈建议是放弃一号，同意吗？
同意。谢谢一号。港蓉蒸蛋糕好吃不上火，下面进入港蓉蒸蛋糕提问环节。最后一个问题问两个男生，如果我们今天有幸能牵手走出这个演播厅之后，你会给我发的第一封短信或者微信是什么内容？哎，这个问题很有意思啊。如果是我的习惯的话，我可能会先发一个表情啊，对，先发，因为我发上来直接讲的话会有点干。什么表情？就是那种小孩子那种就是很可爱的表情。然后我会讲会先问你回去没有，然后如果是我的话，我可能会问你要不要吃东西之类的。然后对，要两份还是一份？不是，我要问清楚两份还是一份。没有，我是说要不要出来吃东西。好，因为我怕不够吃，我怕对电问。西龙的意思是这样的，他可能是想问你是不是想一起吃早餐。啊，对，是这样子，是这样子，是这样子。对什么对？是他教你的。我想问一下，你要不要一起吃早餐明天？这个回答现学现用。来，五号。我觉得以我的性格，可能我会给你发。我可以为了你和你一起去北京吗？我可以为了你和你一起去北京吗？哇！先和好酱油，真爱零添加。来，你要做最后的决定了，二号还是五号？二号，这个我真的不知道，我觉得他俩都很适合。我觉得二号最合适。你最后的决定是？哇！鲜果榨的山楂树下，祝您找到百分百的真爱。有请男女嘉宾进入山楂树下甜蜜爱恋空间站。对于易璇的第一印象呢，就是她在上台的时候，这个女生我感觉特别爱笑，然后特别温暖。我觉得从演员这方面来讲，是我特别喜欢的类型。他说话声音很好听，这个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因为我挺想找到一个男孩子呢一起唱歌。就唱歌这件事情来讲的话，还是九月唱的比较好吧。该隐瞒的事总清晰，千言百语只能无语，爱是天时地利的迷信。哦，原来你也在这里。对这个女嘉宾印象非常好，主要是在她总结反思并新的五号家庭。挺秀气的，秀气的。大家好，孟老师您好，我叫陈伟豪，大家可以叫我 Dave。 我今年24岁，目前在上海的一家媒体公司从事潮流艺术行业，目前是一位潮流艺术家。陈伟豪，我自己从小就喜欢画画，然后喜欢在画画的过程中一直寻找自我，所以今天我给孟老师创作了一幅我的作品送给孟老师，希望孟老师能够喜欢。谢谢谢谢，太感谢了。哎，这画的真的好好。哎呦，真的挺有意思的。画挺像的，画得真好，像。这样子，这样子，哇，挺帅。不愧是做艺术。
我手里拿着两支笔是吧？对的对的，因为我觉得艺术是相互的，希望孟老师也可以去学习画画。我确实没有这方面的才华啊，我能好好欣赏别人的话就不错了啊。好好，谢谢谢谢。亲友团是姨妈和妈妈。这是妈妈。你以为呢，姐姐？好年轻哦，妈妈真的很年轻。他妈超年轻啊。大家好，孟老师好。你好。我是伟豪的妈妈，我今天来到这里，想帮伟豪找一个有爱心、有涵养、跟伟豪谈得来的女孩子。你说话一直都这么嗲吗？一直这么嗲吗？我可能太紧张了，孟老师。你要不紧张，可能更嗲。好，欢迎你们。千和高端酱油酿造专家，买酱油选千和零添加。有请二号女嘉宾。我喜欢，我真的喜欢这可爱的甜美类型的，我真的好喜欢这个，很有气质啊，很有气场。是是是，好漂亮，还很有礼貌，就他脸上有点肉肉的，你知道吗？然后笑起来特别可爱。你好，做个自我介绍。孟爷爷好，各位家长好，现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张蕊，毕业于北京大学新闻与传播学院。北京大学呢？他是在北京啊。北京什么传媒大学毕业？哇，你这新闻的北京大学新闻学霸。之前呢做过时政记者、企业 PR， 现在呢在自己找工作的同时，也是一家知名自媒体情感公众号的合伙人。今天来这里呢，是希望能够遇到更多可爱的男孩子们。如果有机会遇到一位能够和我一起在未来的人生里牵手打怪的男生，就更好了。这个女生可以啊，我也觉得，是个小姐。三号，女嘉宾你好。你好。我一看到你就比较喜欢你，喜欢你的笑容，很热情，很热情。谢谢。我妈了解我，我儿子刚好也是做那个自媒体的嘛，他们有工作上面的交流，多关注一下我儿子肖杰三号。好的。我妈妈果然是我亲妈妈，对，我妈应该帮我。赶紧问你，你说什么？说啥想啥问啥的。六号，女嘉宾你好，您笑起来很美，您比较喜欢哪一类型的男孩子？我觉得我希望他是一个比较阳光开朗的人，因为我这个人话比较多，外向。那我也是比较健谈的，所以我希望是两个人可以一起想说什么就说什么这样的关系。这样很好。君摇胃动力，给你的肠胃做做操。好，来来看短片。这次我想先说一说感情。感情十次恋爱会不会不符合标准答案？对不？哇，好多。有一年八个月的，也有两周就匆匆结束的。我觉得一段好的关系，不仅要喜欢对方，更要喜欢和对方在一起时的那个自己。曾经遇到一个相处很舒服的前任，问我之前的情感经历，我本来不想说的，可他却说这样才能更了解。于是我人生中第一次尝试着打开心房，跟他梳理了一遍，结果就一起数出了前面的九次。这么多次恋爱，有的根本连面都没见过，就是别人介绍在网上认识一下。我是张蕊，坐标上海，武汉姑娘，一个地方啊，北京大学新闻与传播硕士。工作对于我来说，未来的前景和成长空间远比一时的收入重要，我不会为了钱俯首帖耳。哎，很好很好。我喜欢运动，也喜欢美食，不管是烘焙点心还是各种中餐，做起来都不在话下。工作之余叫上朋友来到家里，吃我做的饭，喝我调的酒，幸福感就这样来了。
这就是我敢爱敢拼又懂生活的潇洒小姐。很难想得到她会做饭的那种。对，我喜欢阳光、爱笑、不油腻的男生，有积极向上的事业心就更好了。希望未来能遇见你，一起拥抱所有的可能，相互扶持，共同成长。哇，我爆灯了，我哥，小姐笨呐，好漂亮啊！看片子就知道女生是一个爱生活、懂美食的人，平常做饭用的都是我们不添加味精、色素、防腐剂的千和零添加酱油，千和高端酱油酿造专家也推荐给电视机前的朋友们。就在这个时候，二号爆灯了，龙哥。孟爷好，女嘉宾好，我是二号，男嘉宾西龙。我为什么会爆灯呢？因为我是很认真的在听女嘉宾讲她的每一个细节，不管是说热爱运动、喜欢运动，我也很喜欢运动。最主要的点是，我觉得你敢说你的情感经历，你说你有十次，我觉得很真实。我不是说像别人觉得是我，不是，我有点紧张。我觉得真的很真实，因为我觉得来这个舞台，你敢说出自己就是的真实的情感经历，不会说怕别人对你啊有什么就觉得别的不好的影响。我很喜欢你这点，所以我重点是你笑起来真的很好看。我虽然还没有看见二号，但是我觉得挺中肯的，真的。好甜。在很多节目当中看到的男女嘉宾上来讲自己的情感经历，基本上都说我有三段情感经历。三次，因为三次是标准答案，就是三次，我就直接讲了有多少次就是多少次。他是个心地蛮坦荡的人。最长的呢？一年八个月。最短的两周。对，两周。这么多次恋爱不好。有不能接受的吗？十次。每个人都有过去，我觉得。我接受不了十段。喂喂，孟爷你好，我是四号男嘉宾，请您帮我转接一下我的妈妈。四号妈妈。妈呀。啊，儿子。我想让你帮我问一下，她处过这十段恋爱，然后哪一段恋爱是她刻骨铭心？女嘉宾你好。嗯，您好。我是说，就你十段恋爱，你哪一段是你最刻骨铭心的呢？其实刻骨铭心也谈不上，没有刻骨铭心。我觉得如果每一段恋爱里你能够有所收获就是好的。那我觉得我自己收获最大的是我的上一段恋爱，就是我终于在一段关系里可以不用收着，我可以自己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就包括我今天站在这里跟大家说我谈了十段恋爱。你坦然地面对了自己，最后对方也能够接受你，这一件事情是我在上一段感情里学到的，而且我觉得在我未来的关系里这件事情能够对我有很大很大的帮助。对对对。孟爷，我说来一号妈妈。女嘉宾。哎，您好。你是不成熟，玩的心挺强，所以呢，阿姨希望你就是从现在开始往后，你应该呢用成熟的心找到一个真正爱你的男孩，好好的处对象。人生路呢暂短，所以今后呢好好相处，和你真心相爱的男孩在一起，有真正的幸福。阿姨也祝福你。这话听上去像临别赠言一样。对，为什么？我祝福你。教育给我看。临放弃，然后临别赠言。爱的意思我明白，觉得我以前不成熟嘛。但其实我觉得人生是发展的，你可能不谈你就不会成熟。其实这个恋爱是一个过程，你如果不去经历，你不会知道这个人到底是什么样的。对。你也对自己也缺乏了解。对对对对对。对的对。
我觉得感情上面，其实我们在这里摆各种各样的条件没有很大的意义，你这一项差了点，可能你另一项就好一点。它是一个综合评估。对，是一个综合打分。我特别同意，人是在成长，我说得过几年看我今天也很幼稚，对不对？慢慢在成长。哦，说得对。就是你妈妈还是有一点担忧的，刚刚她那段话，她会觉得可能她交往那么多段，她是不是很认真？喂，孟爷爷你好，我是六号男嘉宾，请把那个电话交给我的姐姐。六号姐姐，就是想帮我问一下女嘉宾，就是你处过这么多恋爱，然后你会在选择什么样的男人，就是说步入婚姻的殿堂？好的，好的。你好，李嘉宾。姐姐好。因为你有那么多的情感经历了，那接下来就是在什么情况下步入婚姻的殿堂？其实我对婚姻的理解，我不觉得它是一个一锤子的买卖，婚姻其实是一个开始，我希望对方也能够抱着一种共同成长的态度去做这样的事情。我不觉得女孩子会因为年龄或者外貌的衰老就要去很焦虑很着急结婚。就我妈妈其实也有说过，就说哎呀，你这个最好的年纪要把握住啊，但是我觉得人生每一天都是我最好的年纪，所以我一定要坚持。我对婚姻的态度也是很坚持的，宁缺毋滥，我一定要非常的肯定。哦，他觉得是慢慢来啊，不是要马上去急啊。其实没有很正面的回答我的问题，说真的。所以他每一天都在享受生活，他不是一个着急结婚的人。对，所以他就不是咱们俩想要的那。对。哎，孟爷爷，我是盛一。刚才我们在 VCR 里也看到了，有十次，之前有十次恋爱经历嘛？你有几次？愿意跟我们分享一下吗？先让我把问题问完。还有坑！我真没数过，但我就非常早认识我老公，就三次之内吧，应该。那不就是一次、两次或者三次吗？哦。我说我是初恋，只要你老公信就好。哎呀，对呀，孟爷爷太搞笑了。我刚才的那个问题是，为什么要跟现任去讨论前任？他问的，我也不想说。他问你就说吗？他也保证了绝对不会秋后算账。我觉得这个还挺重要的，很多人就引蛇出洞。在恋爱关系中，只要问你任何问题，你都是很诚实的，对吧？100%坦诚。这是一个好问题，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问题。当现任问起我们的情感经历，我们可以有好多种态度，一个是如实以告，这个例子，还有一个是你这种坚决不说。我不是坚决不说。还有没有其他更好的选择？来，纯叶。更好我不知道，但我知道还有第三种。就是你不问我也跟你说，我主动说，有吧？哦，主动交代，对对。比如说你第一次带一个女朋友出去旅游，对对对。那个男孩问你来过这里吗？来过，我跟我的第一任和第四任都来过这里。都来过这里，这就属于这种。哇，这个好绝，这个太绝了，太绝了。如果我是那个男的，我会不会当时就想就原地爆炸？我是第三个陪他来这儿的。我们可不可以总结一下？在对待现任问我们过去情感经历当中，一个最好的选择应该是什么？这是不是最好的选择？就是你问什么，我说什么，一点不隐瞒。你会实话实说吗？会啊。来，黄圣依，你最好的选择，我觉得应该是那些已经是过去是不重要了，重要的是我们此时此刻在一起的感受。说得好。对对对。好，这是一种态度。来，纯叶，你觉得有没有更好的？如果是我，第一，如果他问，我会坦诚，但是我不会做过多的细节性的表述，然后我会补充告诉他，你想知道我都会告诉你，但是那一切真的不重要了，因为重要的是我和你的现在和未来。好几年前，我跟人讨论过这个问题，我当时总结的，第一叫不主动说，第二不回避说，第三不说细节。对，
啊，对，说的对，真的得避嫌。因为你知道说细节很伤人，但是呢讳莫如深，一个字不说呢也显得不够诚恳。我带约一个女孩去鼓浪屿玩，明明我来过，我跟前女友来过这儿，现在我带着你，我们俩谈恋爱去的，你说哎，你来过鼓浪屿吗？我问你来过没，你就回答来过就可以了，对不对？对，你就说我来过，不说细节不就完了吗？对啊，不回避说，不主动说，不说细节。其实我是很想再管，但是就是因为我的状态其实是要奔着，是的，不太适合你。我想灭灯啊，那个也不太符合的。喂喂，孟爷你好，我是四号男嘉宾，请您帮我转接一下我的妈妈。四号妈妈。喂，妈呀，他的那个爱情观我觉得和我相差有点大，是啊，所以帮我灭一下灯吧。好嘞好嘞。女嘉宾你好。你好。你的爱情观呢和他还是有一些出入。要灭灯了，所以说我们选择灭灯，对不起了啊。嗯，好的。喂喂，哎，孟爷爷你好，我是六号男嘉宾，然后可以交给我爸，然后让我爸交给我姐吗？哦，啊，那个六号，爸爸，你把电话打起来给姐姐。这是他儿子说的。喂喂，姐姐，哎，弟弟，我觉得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的阶段其实是想说那个找到一个合适结婚，然后说直接奔着结婚去的，然后女嘉宾呢没有正面回答我的问题，所以我们还是灭灯吧。哦，好的好的，嗯。女嘉宾，你很优秀，但是我弟觉得某一些方面跟他不是太适合，不好意思。喂喂，孟爷好，我是一号男嘉宾刘帅，麻烦把电话给我母亲。一号妈妈。哎，这二号女嘉宾她对她的爱情观不是很认同，所以帮我灭灯。女嘉宾，我儿子那个意思，你的爱情观他有点不理解，所以说不好意思了，灭灯了啊。阿姨也希望你找到真爱。嗯，好。阿姨提前都把临别赠言说完了。二号。女嘉宾你好。你好。你刚才讨论的很多很多都不重要，我感觉。都不重要。人家说你说的都不重要。我感觉你是非常真诚非常坦诚的一个你感觉这样的事说出来没事就是没问题，你才说的，对不对？谢谢阿姨。三号。就是听到女嘉宾前面说的那些，其实我觉得她比较直爽，我觉得这种性格会是我弟弟喜欢的性格。然后你前面说到你喜欢健身，然后喜欢吃美食，喜欢做饭。我弟的话，他特别特别会做健康餐，他从200斤瘦到现在150斤，很强壮。哇，那很有毅力呀！希望你可以多关注一下我们三号家庭。谢谢姐姐。好，来看三个家庭的基本资料。二号西龙，28岁，老年大学声乐老师。三号肖杰，24岁，服装品牌合伙人。五号陈伟豪，24岁，潮流视觉设计师。来，有请三号、五号。来，有请二号。如果这世界不再加油啊，西罗！从肖杰开始。女嘉宾你好啊，我叫肖杰。其实我不是一个特别会善于表达自己的一个男孩子，然后我特别喜欢笑起来眼睛弯弯的女孩子，然后你笑起来真的特别好看。
我之前有设想过我未来女朋友的一些标准还有条条框框，其实我都有想过，但是我看到你之后就觉得那些都其实不重要了，不重要了。我觉得就是他了。就是他是不是？来来，陈伟豪。嘉宾你好，我是陈伟豪。我知道你喜欢新的东西，我也喜欢很新的东西。如果你喜欢艺术的话，我会带你去看我的画廊，去看我的画展，去带你认识很多很多的艺术家，很多好玩的东西，好玩的人。那我现在也在上海，我觉得我喜欢我们那么契合的一个点。对，谢谢。二号，女嘉宾你好，我是二号男嘉宾西龙。我其实一直想找一个，就是一个女孩子有书卷气，就她能让我学到东西，两个人相互进步，就可以我跟她陪她一块去健身，一块做吃的，然后她陪我看看书啊，聊聊文学，然后我觉得自己这样相互陪伴也觉得是一件特别好的事情。你讲到你有十段恋爱的时候，其实我觉得这是一种勇敢的表现，所以我回去之后马上爆了灯。我自己就是因为有一段时间没谈恋爱之后就比较封闭，所以我这次想挑战一下自己，我想跟你接触一下，然后我们两个试着去做一些新鲜的事情，让彼此变得更好。对，谢谢。我带你去看天空碧蓝，在阳光灿烂。西龙刚才说的那一大段话里边，我听到的印象最深的一句话是，我想挑战一下自己。挑战一下自己，对。我没有听错吧？因为我觉得他气场其实有点强大。是。好，到三现场看一下。哎，你好。你好，刚才看完了前面这一段整个的过程，是三个男生当中，你建议放弃哪一位？这右边一个吧，灰衣服的吧。所以你建议放弃的是五号是吗？啊，对，因为张磊他非常成熟，觉得他的年龄，他24岁，比我女儿小3岁，但是他不会听我的，我估计。他说完了，自己很不自信，他应该不会听我的。自己先否定自己。你妈妈建议放弃五号，你同意吗？我想想哦，那我同意吧。谢谢五号。港荣蒸蛋糕好吃不上火，下面进入港荣蒸蛋糕提问环节，最后一个问题问对面两个男生。我想问一问，就是。如果有两个女孩子吧，给你们选择，一个是谈了10段以上的恋爱，然后另一个呢是有一个感情特别好，可能在一起10年，你们会选择谁？可能我不会选择那个感情比较久一点，因为我觉得两个人的生活习惯、生活状态都已经了解了，然后我觉得已经不可能再超越他内心里面的地位了，对。我选的是那个，就是14的那个。如果我们真的是相互有好感的话，应该不会说等那么久还没有在一块儿。你是倾向于哪个答案呢？我觉得显而易见是吧？对，我认为一个恋爱如果谈了太久，那可能这个男的有承诺障碍。我同意你的这个判断。千和好酱油，真爱零添加，你最后的决定是2号还是3号？2号，这个我真的不知道，我觉得他俩都很适合。我可以请他们先转过去吗？可以啊，来。如果哪一位转过来的时候看到我在后面，我选的就是他。哇，好紧张啊，都转过去了。千和好酱油，真爱零添加，与你一起见证幸福。
千和林添加酱油提醒您，新相亲大会精彩稍后继续。新相亲大会精彩继续。本节目由千和林添加酱油独家冠名播出，买酱油选林添加，千和林添加酱油不添加味精、色素、防腐剂，千和高端酱油酿造专家。本节目由给你的肠胃做做操君瑶胃动力指定赞助播出。本节目由港荣臻蛋糕特别赞助播出。港荣臻蛋糕，我对你是真的。港荣臻蛋糕好吃不上火。你最后的决定是？来，回头。鲜果榨的山楂树下，祝您找到百分百的真爱。有请男女嘉宾进入山楂树下甜蜜爱恋空间站。其实我自己觉得我的 VCR 播了以后可能会很有争议，所以当时他直接给我爆灯了，我就觉得还蛮意外的。其实我带他出来的时候就想爆灯，我觉得显得自己太不稳重。我祝福他们两个在不管在事业上生活上互相帮助，让以后的生活过得更美好。我们刚才讨论时间最长的是这个女生的十次恋爱经历，我倒不觉得每个人的恋爱经历多于多少就多了，少于多少就少了。我不认为谁能给得出这么一个正确的次数区间。我觉得我们只要在恋爱当中每一次都是本着对自己对别人都是认真负责的态度，并且在每一次恋爱当中都有所收获有所成长，那就是好的恋爱。学到了，学到了。有请新的二号家庭。嗨，大家好。好高、哦、他好高啊、哦、我听男生口音的。大家好，我是吴中华，来自于辽宁鞍山，今年26岁，毕业于北京体育大学。为什么下面有这么多欢呼？我是一个比较专情的人，然后我谈过2次恋爱，每一次呢都是3年，平时呢不会跟任何女性主动的聊天沟通，所以说如果是我的另一半的话可以完全的放心。来，男嘉宾的爸爸。孟老师好，我是中华的爸爸。我和我的爱人是在一个单位工作，他近水楼台吧。你们俩谁追谁的？他追我的。Cool。 我就知道拿这个出来说事儿，一定是说他追我的。是我追他。没说嘛，女追男，隔层纱，男追女，隔座山。我儿子他的专业是攀岩，他是要想那个要的东西，翻山越岭，他也想追得到。好的，欢迎你们。我又要夸我们的这现场的观众了。你看上来一个女嘉宾，我毕业于北京大学，哦。刚才说我是这个北京体育大学，哦，就喜欢你们这个样子，特别有参与感。千和高端酱油酿造专家，买酱油选千和林添加。做个自我介绍。Hello， 大家好，我叫唐雪丹，今年26岁，硕士毕业于伦敦国王学院。哇！哇！又是个学霸。我希望找的男生是他对世界充满好奇心，有着自己的热爱与追求，有幽默感，同时懂得照顾我。谢谢。应该说的是我了。我感觉是你的类型吧。哎，我也喜欢这个。那你刚才接受吗？哎，从这个角度看，陈伟豪的妈妈有那么一丢丢像蔡明，你有没有发现？
蔡明，来五号妈妈。因为你们说想找一个对世界充满好奇心，然后等待照顾你的人，我觉得我们家陈伟豪就特别符合，因为他在留学的时候就学了动画专业。然后我想问一下，你小时候最爱看的那部动画片？从没有人问这个问题，好可爱。我很喜欢阿姨的这个问题。我现在脑子里马上闪出来的应该是《猫和老鼠》。开心。跟我的三观比较合。感情中我是鼓励型女友，我会从不同角度放大对方的闪光点，如果价值观不同，我会真诚地写小作文发给你，让你发现问题，这样有利于你的成长，也能让我们的感情更加健康。上一辈有句话说得很对，找另一半不能找只对你好的，要找对身边所有人都好的。但我不怕遇到中央空调。中央空调吗？对。因为我知道成年人自有边界感。对的，对的。对未来的你，我想说，希望你也充满好奇心，愿意跟我一起去探索更大的世界。我的存在就是一种浪漫。遇见你，那会是更加浪漫的事。好优秀啊！来，我们来讨论一下，就是每个人对浪漫的理解不一样。刚才你也说到在比如说在暴雨中走三个小时这样的事情，你仍然愿意去体验这种东西？因为孟爷爷刚好说到雨的事情，然后我就想到了我很喜欢的一句话，下雨的时候有些人感受到了雨滴，但有些人只是觉得啊，我被淋湿了。我对浪漫的理解可能就是我跟我的另一半可以是那个感受到雨滴的人，而不是他可能只觉得说好烦啊，我又被淋湿了。对，真的是很优秀。很优秀。文艺的女生是比较重视精神世界的契合，就重要的是和谁在一起。对，就是同样的事情你和不同的人在经历的时候能够提供的那种感受都是不一样的。对对，非常同意。里边那几个小孩不说话。喂，哎，孟爷爷你好，我是四号男嘉宾，然后请帮我公放一下。四号的声音放出来。女嘉宾你好。你好。那你觉得什么事儿？你觉得是最浪漫的？啥事儿最浪漫的？这口音听上去那个事儿就不那么浪漫了。东北的。对我来说，如果是跟一个非常合拍的人在一起的话，我们可能就只是随便出去散个步吃顿饭，我也会觉得是很浪漫的体验。那如果说我自己做了一个东西，假如说送给你，你会觉得这很浪漫吗？还是说喜欢他给你买？你觉得哪更有意义吧？我觉得男嘉宾这个问题挺好的。其实对于现在就是我们这些年轻人来说，钱当然是一种很宝贵的资源，但是跟钱一样宝贵甚至更宝贵的还有我们的时间和我们的心思。所以如果是一个男朋友他只是花钱但是没有花时间和心思的话，其实我觉得对我来说是不够的。对，好，谢谢。这个与我们家契合。三号女嘉宾，从你刚上台的时候，我觉得就是你是一个热情很奔放的一个女生，但是我看到你 VCR 里面就是你不介意你的男朋友是中央空调，那你认为的中央空调是什么样的？我是想说我不怕遇到中央空调，我觉得应该找一个对身边所有人都好，而不是只对他的女朋友一个人好的那样男生。她是一个很有爱心的女孩。我也是。我想要问一个问题，就比如说如果你的男朋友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女性朋友，那他如果说哪一天他生病了，然后大半夜去给那个女的送药，后面被你自己知道了，然后你会不高兴吗？哎，这个问题特别好。我觉得我应该会给他写小作文。写作文？小作文。你说的那个事情和他描述的我认为不是一件事情。我听到过不止一个女生这样说，
我希望找的男朋友，这个世界上只对我一个人好。我其实不太赞成这个话，我更同意这个女生说的话。谈恋爱的两个人，对你的男朋友好，或者对你的女朋友好，当然是。你们俩在谈恋爱，你对他不好，他就不会跟你谈恋爱了。是是是。但是我们拿什么去考察一个人的人品呢？我更建议看一看，他怎么对待身边其他人，对待父母，对待同事，对待给他上菜的服务员，对待路边的保洁阿姨。如果一个人真正一个心地善良的一个人品好的人，他是对他周边所有人都能温暖到的。善良的人，我不认为这样的人叫中央空调，反而我更觉得，如果一个人他对谁都不好，他偏偏就对他这个对象好，我觉得我们大可以怀疑他的人品和他们在一起生活以后是否能够幸福。同意，我完全同意孟爷爷的话，我们其实要表达的也是这个意思。我特别赞同孟爷爷说的，因为我跟男生第一次出去约会的话，我会偷偷的观察他对服务员的态度。喂喂，孟爷爷，我是圣一，就是刚才在这个 VCR 里看到女嘉宾是很喜欢写小作文来回复对象，那么我想问的是，这小作文你大概是有多长？